今天是不是应该坦诚一些？重庆方面特别提示，在你们弄清楚锁喉计划真相的同时，完成一项更重要的计划。这个任务有可能帮助咱们更快地了解锁喉计划的真相。 我只不过想在这个乱世找个靠山罢了。是。石山来那伙人，借着魏老百姓的名义，把龙城闹得翻天覆地。我家还有萧家，本来都过着好好的日子，现在萧家在大牢里，我家的生意也不好，全是他们害的。可你还是跟着他们，做了不少的事。不取得他们的信任，怎么能捉住他们呢？ 又怎么能取得黄司令您的信任？你以为我信任你？至少你愿意让我为你做事。那你为什么还不信任我？赵仲祥，等你什么时候愿意把心中真正的意图跟我说出来，咱们俩再谈信任二字。 黄司令，萧鹤峰要见您。让他进来。是。司令，我想。你想什么？家父身体突然有点不适，我想去给他送点药。没问题。你就去告诉他们，我批准了。
前跟你说了，除了送饭以外，主要是探听虚实。对对对，你怎么那么怂啊？再说了，你作为下人，你给主子送饭，那不天经地义的吗？而且我跟你说啊，到时候你把这银元给他们，他们高兴还来不及呢，你抓你干啥呀？快去！黑眼石油啥三长两短来，那得帮顾好赵官啊，七舅老爷。几舅老爷？七舅。啊，行行，七舅老爷，放心吧啊，救石大哥的同时，也会帮你救。如果你不幸牺牲，我给你上份哨旨。你放心吧啊，先把这拿好了啊。中，为了俺大珠子二珠子，俺去了。去去去，哎，快！哎呀，顺拐了，自然点。站住！站住！干什么的？军爷，我是来给萧家送饭的。嗯，行，送完饭赶紧给我出来，别磨叽。哎哎，去吧。什么人？二少爷。你小子来干嘛？我来给老爷他们送点饭。家里出事这么久了，你现在来干嘛？回去吧，别招惹一身是非。不是二少爷，你看这饭我都买了。我也不知道老爷他们怎么样了，还是让我进去送一点吧。想不到你小子还是个有情有义的人，跟我来吧。哎，孩子，来吃点吧，要不然怎么能顶得住呢？你还有脸摇头啊？你说你算个什么东西呀？啊，我们家倒霉就倒霉在你身上了呀！这是俺娘啊，儿子在这儿，媳妇在这儿，孙子在肚子里，俺娘都不管，还照顾你。你说你算个什么东西呀？你呀，你快吃吧，吃饱肚子赶紧上路，别再祸害人了。你给我闭嘴！你还有点人情味吗？娘，我没人情味，那他有人情味吗？你哪那么多废话？有那功夫，你照顾照顾你媳妇儿好不好？对不住了。对不住？哦，就这一句对不住就过去了？哎呦喂，你真敢开牙呀！你还对不住？我要拿刀子呸把你给捅死了！我说一声对不住，你干吗？开门。二弟呀，想想办法把我们给救出去啊！爹，听说您身体不适，孩子给您送药来了。老爷，大少爷，你们没上上点吗？你怎么了？我来给你们送点吃的。什么好吃的？你最喜欢哪个大少？全聚德的炸鸡。被关起来了，你快点吃一个。不是你别不吃，你吃一个。爹的事儿，给脸不要脸是吧？啊，石善来，有本事你一直别吃，饿死我，好啊，饿死我，总比老百姓戳你的脊梁骨戳死你强。你小子活腻了是不是？啊！你信不信气急了，老子现在就崩了你！你在这儿耍什么威风啊？嗯？赵忠孝可比你权力大。跟你好好谈下去的诚意，他是这么说的。杨站长，你觉得他这话有几分可信度？那你怎么看呢？黄国良一直老奸巨猾，手段多样，他帮日本人做了这么多年的事，现在又向咱们投诚，我是不相信的。我猜想他是有脚踏两只船的打算，
毕竟日本不像前两年那么风生水起。如果美国要跟重庆方面联手的话，那他是在给自己找退路。既然是这样，你可以向他传达戴老板的意思。不过，你还是要小心。 娘啊，你怎么这么糊涂啊？证据，证据，这小子想跑啊！我告诉你，就把这个东西，只要交给黄国良，咱们一家就能出去了。你是爹，你不要喊！呀，爹和娘啊，你们到什么时候了？你怎么还护着这个王八蛋呢？别说谁是王八蛋，他是王八蛋呢，要是没他，咱们家能落到今天这片田地吗？他是你亲大哥，那是我亲儿子。 徐小刀，听说你是来投诚黄司令的，跟司令说清楚了，为什么来，来了以后能做什么，不就完了吗？谁像你呀？来投诚，人家二话不说，脸蛋漂亮呗。我不行，我是站着撒尿的，人家不稀罕。<笑>徐小刀，我提醒你一句啊，别得罪赵忠祥。 他一句话也能要你的命。哎，站住！松开！松开我！老实点。第二天了吧？黄司令，今天午时我要是不在龙城街面上溜达，我盘霄山就会升起我的盘龙香，每隔一个时辰就会升起一股。 等升到第三股的时候，会怎么样？盘霄山堰塞湖方圆几十里，我那些兄弟随随便便刨一个口子，你半个龙城就没了。你以为我是三岁小孩啊？啊，你吓唬我！ 信不信随你，大不了大伙儿同归于尽呗。<笑>好大的口气，压下去，走。<笑>司令，云顶洪流，他是有备而来。
司令，这是盘霄山云顶堰塞湖啊，这怎么了？听说过云顶洪流吗？早年间听说过，莫非还真有这云顶洪流？司令，徐小刀一直在监狱里拿头撞墙，说不想活了。你没问问他，如果我真收了他，他能为龙城做些什么？替您问了，他说他料想司令您以后会飞黄腾达，他会号召所有的土匪为您所用，然后保证您升官发财。如果我毙了他，第一，他那些土匪兄弟真的会投新四军；这第二，你看看这个。您不会真的相信龙城会水淹七军吧？赵仲卿，这件事情你马上给我查清楚。水吞量非常的大，徐小刀没有说谎，而且据我的观察，盘龙乡已经烧了一柱，要是再不放人的话，龙城就危险了。许大当家的，王司令，我来了。精神不错啊，啊，坐。我还以为我在牢里再也见不着黄司令了。疾风知劲草，烈火见真金，啊！司令，我不懂什么风啊草什么金子，我就关心一件事儿。司令现在相信我了吧？啊！这是在跟我要官做呀？啊！给你。到我的警卫大队当个副大队长啊。这有点高了吧？不高。司木官，司令，今后警卫大队第一队、第二队交给许副大队长统帅。是。来，司令，为我又添了一员虎将，喝一杯。许副大队。
土匪就是土匪啊，对自己像亲兄弟那样的人都下得去手，表现不错。你先下去吧，我还有话要问。 司令，徐小刀这是诈降啊，明显的诈降。不，喂，司令，喂，徐小刀，徐小刀，队长，徐小刀来了。 想干什么呀？啊，打架！薛少刀，你以为这是盘霄山你的土匪窝啊？你是我新任命的副大队长，知道吗？你是个军人了。司令，土匪能当队长吗？土匪投降了就能为我所用，就能当队长？你不服啊？啊，我说了算，你说了算。我告诉你们。 我不管你们有什么私人恩怨，这是军队。今后这种现象，我不希望再看到了。受罪！司令，您真信任徐小刀吗？我谁都不信。
聞いた、いくら死んでもこの秘密任務を絶対相当流さないで。次女は将軍閣下、前回の事件はもう成功した。我々はもうすぐガス爆弾を作りできる。あと5日我が部隊龍城に着く。今回この大中戦争勝利するために基地ガス爆弾生産始まろう。はい、コンさん、君わざわざ言うてくる目的は、最近多分たくさんの死んで人は出てくる。この絶対の秘密は絶対ゾートに流さないで。はい、社長明白。死んで人の死体は来週で処理する。慌てないで大まくやる。わかるか。一定妥善解決。说龙城今年犯太岁，妖魔收人，让所有人闭门不出。是。还有，带着别动队，把那几乎死了的百姓，统统集中起来，秘密烧死，一个都不能留。是。执行的人，统统放走。去吧。哎，我说你们不能走啊！这生意我还得管呢。老爷呀，从昨天到今天，怎么回事？咱们这陆续有人中毒、吐血、死亡。这不刚刚来了日本人和伪军，把人都拉走了。大家都说龙城来了妖魔，有的还说咱们赵家布店出了一个什么女妖魔，这可怎么办呢？胡说八道！我们赵家堂堂正正做人，清清白白做事，哪儿做个伤天害理的事情啊？哎呀，老爷，您真的是不知道啊！看来呀，老爷你还蒙在鼓里呢。你不知道小姐呀，她跟了日本人了，杀了王小二家的老板，烧了人家房子，还捉了老百姓心目中的新四军的英雄啊！胡说八道！啊，这谁污蔑小姐呢？啊，谁污蔑啊？我找他算账去。哎，老爷，小姐来了。白露，爹。白露。啊，爹，听说发瘟疫。
停！队长，有什么吩咐？我现在要去喝点小酒，听我命令，你们都给我玩去吧。是，去吧。撤退，走。除非你把你的同党赵白露给我绑了，痛打一顿。好，我会证明给你看的。黄国良焚烧尸体，显然是在掩饰什么。这些人到底中的？Ha ha ha!